啊？还偷我东西，谁家的狗？谁家的？你是狗吗？四毛，你干嘛偷人家东西呀？你这多少钱？我赔给你。不用了，这不是钱的问题。看好你家的狗。哎，长得耐了，还学会偷东西了，就那么馋吗？买葡萄干嘛？你又不能吃葡萄。别说了，不买。哎，你好，这个地方怎么走啊？哦，在那边。啊，四毛呢？四毛，你干嘛乱跑啊？到处都找不到你。将这世间温柔的青少眼里，伤口不会洗的痕迹。